新闻脱口秀，妙语说天下。大家好，这里是每天中午都在为您直播的说天下，我是一凡。大家中午好，我是李妙。节目的一开始呢，实在是忍不住想和大伙儿分享一下咱们大东北的这个天气啊，真的是断崖式的降温啊。没错，这双十一的时候呢，还在为要不要买一件新羽绒服纠结哈，这双十二的时候呢，已经哭着找不到更厚的羽绒服了。今天零下20度，在沈阳我感觉好几年都没有经历过这么酸爽的天气了啊。什么叫做冷到无法呼吸？那不是歌词啊，那就说的就是现在的沈阳天气啊。是从上周日开始呢，辽宁多地的最高气温已经降到了零下10度左右。今天早晨，北部和东部山区最低气温降到了零下20度左右。明天呢，还将继续探底，多地早晨最低气温逼近零下20度。一直到周三呢，冷空气才会逐渐离去，气温是缓慢回升，但是最高气温呢，回升到0度基本是无望了。冬天就来了哈。其实呢，要说真冷，我们这儿还只能算是前几名吧哈，还不敢称第一。那真冷的地方还得再往北走。咱们呢，一路向北，13号一早。有内蒙古呼伦贝尔的网民在社交媒体上称，零下43.6摄氏度，不出所料，入冬以来最冷的一天现在已经到了。根据内蒙古自治区气象局的消息，12号20点到13号8点，呼伦贝尔市13个监测站均出现了低于零下40度的极寒天气，最低气温呢是出现在根河市的乌力库马，达到了零下43.6摄氏度。零下43.6度是什么样一个概念？我现在和大家描绘一下，就是说，如果说大家把这个水泼向空中，那空气中所含的水汽会迅速凝化成冰雾。没错，我们再来看一下黑龙江省哈，这两天呢，黑龙江省的大部分地区也迎来了降温天气。地处祖国最北端的漠河，13号的最低气温呢，也是竟然降到了零下44.3度，48小时内气温骤降16度。就听到这个天气呢，只能感叹一句啊，真的是没有最低，只有更低啊！我记得咱们的主持人王浩呢，也曾经到过这个漠河采访，一个东北人去那儿，差点没给冻哭了。外出的居民呢，现在也都加了厚衣服，还有这个帽子啊、口罩，围脖是齐上阵。刚才呢，我们也说到了，由于天气极寒，所以会出现冰雾。当地人呢，管这个都叫冒白烟儿哈，就是说呢，是持续低温使得空气当中的水汽直接凝华而出现的一种天气现象。早上呢，我们看到呢，街道都笼罩在一层白雾之中，能见度是不足500米。像车辆呢，必须开启雾灯，并且减速慢行。漠河独特的极寒天气呢，是吸引了不少游客前来游玩。我们说世界之大，这热能热冒烟，冷也能冻到冒烟啊。看到这些奇景，这个南方的小伙伴是不是已经羡慕到两眼放光了呢？比如说啊，我看到有这个海南的网友此刻就感慨说，此刻海南三亚现在是27度呢。你说这一南一北温差就能达到了70度哈，在这儿呢必须要赞叹我大中华的幅员辽阔，地大物博，气象万千啊。北国风光，千里冰封，万里雪飘，南国温暖湿润，风景如画，真的是让人向往之地啊。没错，这大冷天的呢，接下来我们再来说一个让人特别暖心的事儿。最近浙江温州的一位流浪汉老大也用手绘的纸币买面条，店主李先生呢还每次都会认真的收下，真的给他面条吃，究竟是怎么回事呢？我们一块来看看。真是特别暖心的一件事情啊！咱们说呢，这些手绘的人民币每张图案都不一样，你像有这个10块钱的，有100块钱的，还有说1000块钱面值的大钞啊。但是甭管有多离谱吧，店主李先生呢每次都是认真的收下，再把面条装好拿给大爷，而且呢他还嘱咐店员说，只要大爷来，不管他有没有钱，都要给他东西。有的时候呢，大爷会拿着手绘的人民币在门口站着，不敢进店买东西，那么直到李先生招呼他，他才进来。有的时候呢，看到别的顾客在买面的时候也不敢进来，是生怕打扰到别人。李先生呢也特别的理解大爷，知道大爷呢其实是个很害羞很客气的人，他是实在没有钱，没有家人照顾才会这样的。有时候呢放下钱就跑了，也不敢跟我们说话，想给他一点水果他也都会拒绝。李先生说啊，我呢也是从这个山里出来的，我知道什么是饿肚子的感觉。从小爷爷就告诉我说，有没饭吃的人上门一定要帮助他们，他们要的不多，只是寻求一份温饱罢了。是啊，这件暖心的事儿呢，也是感动了不少的网友。
有的网友就说了哈，店主李先生心善，人真好。咱们说老小孩老小孩，刚才也是看到李先生笑起来的这样一个照片啊，李先生笑的真是非常的温暖，对待大爷呢就像对待自己的父母一般的宠爱呀。也有的网友说了，换一种角度想想，其实呢就是我送你一幅画，你送我一份面，朋友之间礼尚往来都是一样的珍贵。说的没错啊。好了，说一下接下来呢，我们再带大家开开眼界，看看什么是职业大神。这个就厉害了啊，说呢从12月10号到12号，第一届全国职业技能大赛是在广州正式拉开帷幕。来自全国的各路大神纷纷展露绝技，现场宛如神仙打架，只有你想不到，没有人降门做不到的事情。昨天呢，大赛落下帷幕，经过3天激烈角逐，一批技能高手脱颖而出。来自广东省等多个省份的97名选手荣获86个项目的金牌。那本次大赛呢，选拔出630多名选手入围第46届世界技能大赛中国集训队，他们呢将通过每一步的集训考核，最终每个项目将遴选1名选手走进2022年将在上海举办的第46届世界技能大赛的赛场，与全球的顶尖选手们同台竞技，再攀高峰呢。来自全国36个代表团的2557名技能高手将在3天内拿出自己的技能绝活，一决高下。86个比赛项目全部服务于实体经济，不仅有像飞机维修，还有数控车、焊接等等30个先进制造业项目，还有32个战略新兴产业项目，还有一些呢就是非常贴近我们日常生活的项目了，比如说像美容美发啊、花艺、茶艺，还有烘焙等等。那大到飞机地铁，小到这个锅碗瓢盆，可以说啊，这个是覆盖了我们生活当中的方方面面啊。没错，比赛是落下帷幕了，但是比赛的精彩过程那真是堪称惊艳了。我觉得能被称作为各行各业的大神啊，真的是一点都不夸张。这样啊，咱们来见识见识，先来看看中华绝技展演台，什么是特级厨师，可以在气球上面切肉丝儿。看着恰到好处的这力道和这飘逸的刀工，武林高手吧，这是。这样啊，咱们再来看看这一碗看似普普通通的豆腐丝儿，其实呢是一刀一刀切出来的，关键它精细到可以穿针呀。而且面对一个被组委会设置了15个故障的汽车引擎，眼疾手快的选手每5分钟就可以处理掉一个，而随着选手水平的不断提高呢，在规定的时间内处理掉13个甚至是14个故障的选手，那也相当常见了。那即便呢是对各行各业的大神们，这一次的比赛也依然是充满了挑战。比如说啊，这个珠宝加工项目，这个项目呢要求选手在规定时间之内完成贵金属加工，而且误差要精准的0.02毫米，这个厚度是比一张纸都要薄啊。很不容易哈。而且呢还有马拉松式比赛，考验选手的定力耐力。按照世界技能大赛的要求，飞机维修呢是包含5个模块的，一位选手需要连续进行2-3天，累计时长达到16个小时的操作。而且每个模块呢也是相对比较独立，跨技术幅度也比较大，如果说选手的训练不够的话，会很难完成这个比赛。那这一次比赛呢精彩的实在是太多了，实在是说不完。但是呢让我们感慨的是呢，虽然说是全国范围内筛选出来的这样一个顶尖高手，但是选手的平均年龄只有21.8岁，最大的是58岁，最小的仅仅只有16岁。那90后呢，明显是占到了90%，呈现出一个明显年轻化选手团队啊。是啊，未来可期啊！在这次比赛当中呢，我们也看到了匠心精神的传承。说的没错呢，我国现在是有1.65亿技术工人，他们是支撑中国制造、中国创造的重要力量。努力培养技术人才，方能推动中国制造走得更远。我们说360行，行行出状元哈、干一行，钻一行，精一行，每一个岗位都能成为人生出彩的舞台，加油吧，匠人们！好了，说一下，下面呢，我们继续说新闻。刚刚过去的这个周末，辽博可谓是人头攒动，那绝对的热门打卡地。我觉得这真的是必须的啊！像辽宁省博物馆“山高水长，唐宋八大家”主题文物展已经开展11天了，每天呢都吸引了来自很多观众是前来观展。那么其中小朋友们更是参观的主力军，所以说这周末人多大是可以理解的啊。对，而且呢，为了让这些静止的文物更加的新鲜。小朋友们的眼球，家长和老师们呢也是改变了以往的观展方式，带着孩子们在沉浸互动当中发现问题，寻找答案。所以说呢，大家还没去参观的您先不用着急，先跟着咱们的镜头一块来感受一下。告诉你们啊，他们是有相聚的过程的，相见的一个过程，也就是邂逅。
昨天下午，几位老师带着他们的学生来到辽宁省博物馆参观，从唐宋八大家的人物介绍到代表作，老师在生动讲解的同时，还和小朋友们进行互动，让他们发散思维，提出问题，再通过老师的介绍自己去找到答案。就让他们去感受一下古人们去表现美人的样子，然后古人们去表现神兽的样子，所以呢，我觉得让孩子们沉浸式的这种观展，然后和这个老师产生互动，同时呢通过书去玩游戏，然后再去观察这个展品，这样的这种形式呢，会让他对于这个我们的传统文化，尤其是对具体的作品产生一个特别有意思的兴趣，特别好的一个兴趣点。除了互动教学，老师们将书中的人物与博物馆中的展品相结合，并让孩子们通过自己的理解和想象，画出自己心中古时的仙鹤、高山。就是那个瑞鹤图呢，这个我瑞鹤图呢，之前呢我就知道这个瑞鹤图，然后呢今天来看呢，然后呢所以记得比较牢，挺喜欢这种方式的。怎么说，这些东西可能是在孩子在小学期间早早晚晚要学的内容，但通过这种以游戏的形式和玩的形式来接触这个东西，它吸收是非常快的。怎么说，这种观展方式真的是非常生动啊，就像刚才小朋友说了，拿了那个书我就会想来一本啊，心痒痒了哈。我们说实话也真的是很羡慕小朋友们，你说咱小时候要是能这么看展览，那书本上那些知识肯定早就烂熟于心了。不是，其实我觉得妙姐现在努力你也不晚啊，就现在你好好准备准备，然后呢带着我一块儿去看这个展览，我现场体验一下您这个情况验收如何，掌握的怎么样吗？你看你心眼怎么这么多呢？我觉得你是想把我变成一个解说导览吧你。所以说大家没看到都可以去抓紧时间去感受一下。接下来呢是一组最新消息，说12号，绥芬河市新型冠状病毒感染的肺炎疫情防控应急指挥部发布公告称，按疫情防控预案，绥芬河市立即转入战时状态，调整相关的管控措施，继续严格交通管制，加强交通卡口管控，严格控制人员出入，非必要不出城。说13号9:51，嫦娥5号轨道器和返回器组合体实施第二次月地转移入射，成功进入月地转移轨道。说近日，国家医保服务平台网站正式开通跨省异地就医全国自助查询服务。目前，全国有20个省份的125个统筹地区试点开通了线上备案服务。说海南省三亚市13号通报，两名游客来海南前曾与新冠肺炎无症状感染者一同用餐，现确认为其密切者，旅行团成员等43人被隔离。说内蒙古满洲里市13号发布公告，进口冷链食品不得与其他食品混存混卖，实行消费实名登记或扫码支付销售。说近日，云南通过《云南省艾滋病防治条例》明确，向伴侣隐瞒艾滋病将被追究刑事责任，该条例将于2021年3月1号起施行。好，收听下，欢迎回来，我们新闻继续。就在上周，我们关注了四川省成都市新增新冠肺炎确诊患者赵某某个人信息被泄露的消息，他的真实姓名、身份证号码以及家庭住址、活动轨迹等等的隐私信息的图片呢，也在网络上流传，随之而来的是谩骂、诽谤和谣言。而这些网络暴力呢，导致赵某被迫亲自出来道歉说明。虽然泄露赵某隐私的男子王某很快是被警方找到，并且予以行政处罚，但是对于赵某的伤害却已经是实实在在的造成了。是，而同样的事情呢，这两天居然再次发生了。根据重庆发布微信公众号12月11号消息，12月11号，彭水县报告一例境外输入无症状感染者徐某某，女。在这条消息的下面点赞最多的留言是祝福这位姑娘早日康复，让人感到温暖。而与这份温暖相对应的却是一条令人心寒的热搜。徐某的信息呢，竟然是被人泄露到网上。那徐某的父亲称啊，信息被曝光在网上之后，有人打电话是来询问情况，有的人则直接在电话里头开骂。那目前呢，他们正在隔离，身体状态较好，女儿已经报警，警方已在处理过程当中。看到这样的消息呢，有的网友就感叹说，其实和病毒比起来，人心才是最可怕的。没错啊。还有的网友在追问哈，说到底是谁泄露了信息？这样的事儿，警方一定会追查到底的。其实咱们说呢，网络从来都不是法外之地，无论是谁，都要对自己的言行来负一定的法律责任。对。那有媒体梳理说啊，疫情发生以来呢，媒体报道的新冠患者个人信息
泄露事件就超过了十起。那泄露者呢，包括卫生部的这个人员，还有医生，还有派出所辅警，以及街道的办案人员等等。嗯，个人隐私权不可侵犯。嗯，在疫情防控面前呢，也不能例外。在疫情个人信息的存储上，今年十月征求完意见的网络数据处理安全规范要求，突发公共卫生事件应对工作结束之后呢，指定机构应该在60天之内，或者国务院相关部门规定的时限内，删除事件应对中已经收集调用的个人信息。疫情之下呢，我们的敌人是病毒而不是感染者。战役呢，要讲科学，也更要讲究法治。说的没错。好了，收听下我们新闻继续哈。刚刚过去的周末，我们又送走了一轮消费高峰啊，双十二。那接下来这个话题呢，跟血拼有关，但地点呢不是在网上，而是在韩国机场的免税店。嗯。受到疫情的影响呢，很多国家都对出境游做出了一定的限制。那机场免税店这个时候呢，非常的遭罪，像销售几乎是降到了冰点。是啊，但是可不能坐以待毙啊。最近呢，韩国就想出了一个好办法。韩国航空公司在推出韩国国内免降落飞行之后呢，又推出了免降落的国际航班。那行程呢是这样来设置的啊，起飞出境之后呢，不在境外降落，进入对方领空之后再返回韩国机场。搭乘免降落国际航班的旅客呢，既可以是出国兜风积累里程，还能够在飞机上和免税店里购买免税品，这可谓是一举双得呀。那韩国推出的首架免降落的国际航班呢，是飞往日本，2个小时的行程呢，在日韩两国上空绕了一圈之后，又回到了韩国降落。目前韩亚航空和济州航空首批总共预售了8个航班，机票呢几乎是全部售罄，票价大约是人民币2000元上下。那本月之内呢，还将有4家韩国的航空公司在取得周边国家的领空通行证的许可之后，也打算每周呢各推出1至2班。对于韩国的航空公司来说呢，推出免降落国际航班其实是很难赚到钱的。由于疫情呢，航班的密度和上座率都受限，航空公司呢更多是为了维持这个特定机种飞行员执照，来增加品牌的曝光度。其实相比之下呢，长期处于停摆状态的韩国免税店则是充满了期待。一些市区的免税店呢，是与航空公司合作，向乘客赠送1至6折的到店消费的专属优惠券等等，希望能够尽量吸引一些到店的顾客。嗯，韩国的免降落国际航班呢，将推行1年左右，也就是说到明年12月结束。飞行范围呢，也是只是限于韩国周边的这些国家。好了，收听下，我们再来关注今天上午上海文联发布的消息。今天凌晨，我国著名电影表演艺术家、作家、编剧黄宗英在上海去世，享年95岁。上了年纪的观众肯定会非常熟悉黄宗英这个名字。黄宗英呢，1925年出生于北京，是上世纪40-50年代红遍上海的甜姐儿，也是演艺圈皇室三杰的成员之一。80年代后呢，转行成为了著名的作家，在2个领域都留下了举足轻重的成就。没错，黄宗英呢之所以被称为甜姐儿，主要呢是因为她曾经主演过话剧《甜姐儿》，入木三分的表演当年风靡上海，从此呢，甜姐儿也成为了黄宗英的代名词。在电影领域呢，黄宗英最著名的经典角色有电影《乌鸦与麻雀》当中的反派于小英，还有电影《家》中的梅表姐钱梅芳。黄宗英扮演的梅表姐呢，也是让人印象深刻的这个银幕的经典形象。其实呢，黄宗英啊，还有两位哥哥在演艺圈当中同样非常的出色啊。嗯，他们三人呢，也因此被称为演艺圈的皇室三杰。黄宗英在作家和编剧领域呢，也是相当有成就了。他从小就跟着哥哥黄宗江到上海演话剧，耳濡目染之下呢，就加入了话剧社，正式开始了演艺生涯和文学创作。1954年，年仅29岁的黄宗英就创作出了电影剧本《平凡的事业》。那么到1965年的时候呢，黄宗英就已经在中国作协上海分会开始专职创作。黄宗英不仅是多次获得过中国优秀报告文学奖，而且呢，还在2019年荣获了第7届上海文学艺术奖终身成就奖。黄宗英呢，最重要的作品之一是1984年创作的文学作品《小木屋》。为了写好这部作品呢，他是多次入藏，全程都跟着女生态学家做野外考察。嗯，最后这部作品在第28届纽约国际电影电视节上获得了电视纪录片铜奖。黄宗英的儿子呢，在接受采访时曾经说啊，妈妈呢一辈子都热爱舞台、爱电影、爱文学，一辈子爱笑、爱美、爱艺术，一辈子都年轻而蓬勃。是啊，如今斯人已逝，唯愿老艺术家一路走好。一路走好。
说一下咱们新闻继续啊，接下来呢继续来说跟电影有关的话题。那么从今年下半年开始呢，我们的电影市场正在逐步复苏。没错，今天呢要跟大家说的是最近正在全国热映的一部电影，叫做《沐浴之王》。我相信大家一听这个片名就知道啊，这个电影呢一定是跟洗澡有关的故事。寒冷的冬天呢，洗上一个热水澡再舒服不过了。对，你像男生啊是搓两面，女生搓四面。对，搓澡呢分南北，很多的关于这些搓澡的讲究，但是说就非常有这样一个画面感，搞笑又非常的接地气啊。没错，在北方洗澡那可是个大学问了，这澡堂里的热闹可多了去了。昨天呢，电影《沐浴之王》导演易小星带着主演乔杉来到沈阳路演，为这部影片来宣传造势。一块儿去看看热闹去。作为北派澡堂代言人，咱们东北老乡乔杉终于有了属于自己的代表作《沐浴之王》。昨天下午，他和导演易小星来到电影公园，跟老乡们说电影、聊洗澡那些事儿。电影《沐浴之王》围绕中国传统文化搓澡展开，讲述了彭昱畅饰演的萧翔意外失忆后，从公子哥变为搓澡工，并在乔杉饰演的周东海的指导下苦练搓澡技艺，成为一代沐浴之王的欢笑故事。导演易小星说，一想到拍沐浴题材，首先想到的就是乔杉。也这两天也全靠山哥，就是前面两站全是山哥在那儿说，他确实带动很多人气，对，流量东北流量小生，对，因为这部电影本来就是拍给老百姓看的，今年一年对于很多人来说是挺憋屈的一年，我希望这部电影能够洗刷掉大家这一年的憋屈、不开心、不幸运啊，用一个全新的姿态去迎接新的一年。乔杉对于洗澡颇有心得，很多人都在说乔杉是一只脚踏进了电影圈，另一只脚永远留在了洗澡圈。找他出演《沐浴之王》，绝对是真正的王者归来。这个文化其实已经有千年的历史了，只不过是我们不知道而已。作为年轻的电影人来说，如果我们把这个东西搬出来，然后拍出来的话，作为我们自己来讲，我们宣传这个文化，其实对我们来说也是一件很荣幸的事儿。所以说，我觉得就希望咱们沈阳的父老乡亲们多多支持吧。这部电影笑点有，泪点也有，究竟能不能洗掉你一年的不开心？别去澡堂，先去电影院试试看。记者孙军、童浩报道。非常的吸引人啊，究竟能不能洗掉一年的不开心，别去澡堂，先去影院，这句宣传语我觉得不错啊。洗澡趣事多哈，就让这部提前贺岁片为您洗掉这一年的烦恼吧。收听下，欢迎回来，咱们继续来说我和我的小康。今天呢，我们要去咱们辽宁的营口去看看。营口呢是东北近代史上第一个对外开埠的口岸，以河上开放献身，以海上开放振兴。在圆梦小康的征途上，这座百年港城的胸怀和视野也在潮来潮往的磨砺当中愈发的宽厚而开阔。乐器是营口在新中国成立后的第一个产业。1953年，营口首次试制钢琴成功，之后迅速与广州、北京、上海一道发展成为全国四大乐器生产基地。最辉煌是2003年，最高峰是一天出口200多台，其中最多的型号就是这个我现在弹的这个型号，146型的这个小型三角钢琴。郭凯当年是东北大学机械制造专业的高材生。1998年毕业时，被招入东北钢琴厂，就是为了辅助外籍专家设计开发三角钢琴。日本的雅马哈，它是乐器行业的龙头老大了，在三角琴项目上，我们是并驾齐驱的。我们出是全年三角琴是6500家，然后雅马哈是6000家。到现在，就是说全球没有任何一个企业做到当时动钢琴的一半的一个产量。曾经是国有大二型企业的东北钢琴厂，跟随营口这座百年开埠城市，一直站在改革开放的潮头浪尖。
他的辉煌在张小文的记忆里要再往前推到上个世纪80年代。1988年，营口买断欧洲十大名牌钢琴之一的瑞典诺蒂斯卡钢琴厂品牌和生产线，东北钢琴从此飞升海内外。那个时候国外的品牌只有诺蒂斯卡，没有其他的品牌。80年代的时候，我们是最后一批分配国营的，那时候还挺自豪的，非常自豪。那时候我19岁，记忆里头没有其他的，除了青春就是这个上班。然而开放带来了发展，也带来了冲击。2005年，东北钢琴厂引入外资，产品转向出口为主，却不曾想遭遇国际金融危机，几乎瞬间从封顶跌入了谷底。产品可能98%出口，三角形可能接近100%出口。然后当时正好是08年经济危机，这种非生活奢侈品马上就滞销了。我们所有的订单都取消了，就是东北钢琴从它的最高到最后卖，我全部都是尽力者，所以我感叹特别多，就是说。远走他乡数年后，张小文回到营口组建了自己的钢琴工厂。其实我是分享了东北钢琴的所有，应该是所有，包括他的员工，包括技术，包括他的市场。2019年，在政府努力推动下，张小文终于完成了对原东北钢琴东侧厂区以及诺蒂斯卡商标所有权的收购，原址重建东北钢琴乐器有限公司。杂草丛生，房屋几乎是全部都是在漏雨的状态，但是我是这么想的，无论它有多么不堪，我们终于把它找回来了。我们的琴的声音是，完全保留了瑞典诺斯卡原始的声音，高音清脆于耳，然后中音雄厚绵长，低音震撼力非常强，整体的平衡啊，音色非常美。50多位老员工都带着不悔的初心回来了。在大家的规划里，这个沉寂了10多年的大工厂重新苏醒过来，必须要有一个崭新的模样。毕竟制造业是创造实物价值的行业，把东北钢琴真真正正的重建起来，这就是我最大的幸福。要集散东北，不光是东北钢琴，是东北三省的所有的乐器，创造一个就是一个艺术园区吧。一生就是为了钢琴，只是为了一件事儿，让我很幸福，也让我很执着，也让我很坚强。其实早在诺蒂斯卡扎根之前，东北钢琴厂最初生产的钢琴品牌就叫幸福。悠扬琴声里蕴藏着营口人难以割舍的幸福感。在城市的另一端，一个可以安放乡愁的小山村也让外乡人找到了他们的幸福感。找一个民风纯善、夜不闭户的小山村，造一处林，建一座院，安放儿时记忆里的乡愁，这便是四川人何鑫、焦科允夫妻俩梦想中山居生活的样子。创业10年，夫妻俩经营着一家有原创品牌的民俗工艺礼品公司，从喧嚣的城市搬来松鼠沟村，也是想潜下心来搞创作。我们在创业的过程中一点点的改良改进，到现在为止有70%的东西是在做这个刺绣啊、老虎枕头啊、小老虎摆件啊。销售额哈，一年在国内的这一部分大概能达到1100万左右。营口盖州双台镇松树沟村三面环山，一面临水，400多户人家散落而居，有些老人一辈子都没走出过大山，倒保留下一些传统的刺绣手艺。何鑫喜欢向他们讨教，后来索性在村头开启免费的手工学院，让感兴趣的村民一起来学，学会了也可以给他的品牌做些零工。3天他的技法就都会了，剩下的就靠练习了。没人的时候就剪，拿着就绣呗。我家开超市的，要不然就是玩手机呀、麻将啥的，这不时间都浪费了吗？今年过端午节的时候，那是第一次接触这个，我们绣的是小老虎。
完做了能有一个星期多吧，完是挣了900多块钱。端午节的时候抢活，他们有一些缝啊什么拧绳的那些活，他们20多天能挣到4000多块钱。和村民们相处的时光，总能让何心回想起儿时老家的快乐。小山村的质朴里，同样浸透着对发展的渴望。属于农副产品，现在网上帮着销，网上给你卖。我家养的鸡蛋，真鸡还有菜，你是出卖的。写上时间和数量，交村委会就行。我们成立了这个云农场，就挨家挨户的去走访这400多个村民，他们在什么季节会提供多少个这样的农作物的产品，然后登记好了之后，我们建立了一个提货系统，利用电商平台卖到城里去。手工学院、云农场、核心的新点子让村民们应接不暇，也给了当地政府不少启发。双台镇是有名的辽南温泉第一镇，下辖的10个行政村里，2个拥有温泉资源的村早早富了起来。如何让其他村子也能借力温泉发展村集体经济，带动贫困户增收，正是双台镇致力在做的旅游产业升级文章。我们的总体原则就是因地制宜，比如说松树沟村是一个山清水秀的地方，距离咱们镇区有5分钟的车程，民风非常淳朴，非常适合发展民宿经济，也是这个温泉旅游的一个延伸。这块是我们一个主题民宿，叫星空部落，主要是接待我们一些年轻的客群，让他们在这个地方。今年4月份，松树沟村用申请到的60万元壮大村集体经济发展项目资金入股，与核心夫妻俩合作开发新型乡村旅游项目花溪民宿村，把村里传统的手艺、古老的民俗和闲置的老宅子都利用起来，村民们就不用再外出打工辛苦谋生了，有事儿做了，而有钱赚了，而且能体会到不一样的人生价值。如果由于我们的到来，我们所做的努力，村子改变了，老百姓笑了，这就是我的心，我想看见阿姨们脸上发自内心的笑。留得住乡愁，看得见炊烟，幸福和发展就会触手可及。同样在找寻发展新支点的老边区，热情拥抱活力迸发的直播电商，网红和网红经济也随之而来。去年获奖全呢，和那个高端大会同奖的就是这个题。选品、准备物料、录制短视频，快手主播防雪的一天高效而忙碌。来，我看看咱现在有多少人。下午好，娘娘，那肯定是好啊。那天上午，防雪拥有30多万铁粉，每场直播下来，销售额都在300-400万元以上。今年，防雪把直播基地搬进了老边区，打动他的就是优惠使用身后这座5000平米的大仓库。没有大场地啊，它限制我发展呢。像这样的话，物流也方便，量也起来了，因为它能让我多播好多场呢。以前是半个月播一次，播这一次你这货得半个月才。半个月都用来理货了。对。你这每天大概要？每天大概咱们都没有数，反正快递车有时候一车拉不走，有时候拉2车，全国各地都有，哪都有。像这样。日出单量超过20000单。这样的大进大出让防雪几乎凭一己之力就将老边地区的物流价格砍到了东北最低。比较远的话，这个物流的费用是比较高的，像3公斤以内的话，物流我们基本都在5块钱到6块钱，这个还是合作价格。老边区这边呢，它的物流就特别占优势了，3公斤以内1.8块，5公斤以内呢是2.8块。未来我们是希望把我们的所有的农产品运输到这边来，然后从这边发往全国各地。农业航母企业北大荒集团把第一个农产品网销基地也开在了老边，来自北大荒原产地的优质农副产品如今正陆续搬进各网红主播的直播间。有人有主播，那只要我们再解决一些产品的问题，我们就能把这产品给卖出去。我们这个产源就是把这传统意义上的人货场给有效的结合在一个空间里面，我的网红可以去快速的去建立一个销售的一个通路，能快速地去销售这产品。给力的产品加恰当的推广等于无限的市场空间。2015年就开始新媒体代运营的大连一尊科技深谙此道，预计在明年的时候我们整个产业园的总产值要达到要3000万的，然后呢在后年我们会预计会突破有1亿。
老边区是营口的老城区，近年来随着城市化进程和产业更新换代，日趋空心化。如何才能找到新的发展支点？2019年，老边区把目光锁定在网红经济上。从拿出闲置楼宇喊东北网红回归开始，仅一年多时间，老边就聚集起300多家直播运营机构，15万名线上线下主播，超3.5亿的粉丝流量。这一年里，老边还开通了 5G 信号，挂牌全省首家网红经济示范基地，与京东物流携手打造全国性电子商务示范区。像广州的那些化妆品，深圳的这些东西，电子产品天天来给你送帖，全国各地都有，他们那边都是货做出来卖不出去，我们这边能卖出去。选品越来越难，给房雪增添了不少烦恼。不过网红的前店也振兴了工业的后场。疫情影响最严重期间，主播们集体出动为本土产品代言，老字号正有和食品有限公司直接冲上拼多多平台东北大酱销售排行榜第一名。事实上，通过直播销售这条渠道，市场正在回到东北，以渠道吸纳商品，以商品再进一步的去扩大渠道，反过来倒推生产的扩张，这种良性循环现在正在形成。这就是我们一个先发优势，是吧？第一个吃螃蟹，可能吃的是最好的地方。尝鲜起于期待，行于勇气，终将带来思维方式、发展方式的一场变革。今年，老边区电视台率先打破体制机制束缚，引入市场伙伴，变身东北乃至全国首家网红电视台，买全国，卖全国。老边区也在开启一座城市的变革，借力网红经济，打造线上商品集散地、线下旅游目的地。我给我自己定义的就是，我就是我们家乡企业的宣传员，我挨个给他们宣传。不会再走了，因为在家乡的门口又可以照顾父母，又可以得到你去外面所有的资源，那我为什么不留在家乡？不但东北自己的孩子回来了，还把这个全国各地其他的年轻人也带回来了，有新的业态，有新的模式，大家都能在这儿有充分就业的机会，那么这个地方就才有希望，这个地方幸福指数才会高。昔日的繁华商埠，如今更是投资兴业的热土，颐养宜居的滨城。潮起潮落，摔打出营口独特的发展进程，也磨砺出营口一脉相承的开放文化和敢为人先、主动求变的开放基因。这样的基因，让营口在圆梦小康的征途中，同样勇立潮头，尽显魄力。说，根据世卫组织最新实时统计数据，截至北京时间的12月13号23时58分，全球累计新冠肺炎确诊病例7046万1926例，累计死亡病例159万9704例。说，截至北京时间13号16时，美国新冠肺炎累计确诊超过了1600万例，美国确诊病例从1500万例增加到1600万，只用了4天，为美国报告疫情爆发以来最快。说12号，部分美国总统特朗普的支持者在首都华盛顿举行集会，支持特朗普关于大选存在舞弊的指控，而反对该集会的人群也同时举行抗议活动，双方在白宫附近的多个街区爆发冲突。说，当地时间的12号，法国多个城市发生游行示威，反对政府近期提出的整体安全法法案，至少164名示威者被逮捕。说，当地时间13号，英国首相约翰逊与欧盟委员会主席冯德莱恩共同表示，将继续延长英欧贸易谈判。此前，双方将13号定为谈判的截止期限。说，当地时间13号，德国总理默克尔宣布，德国将从12月16号开始大规模收紧对公共生活的限制，实行硬性封锁令至明年的1月10号。好，稍等一下，欢迎回来，我们接着来说新闻。说开车上路最怕遇到什么哈？开车的朋友们呢，估计都各有话说。不过呢，没错啊，这个远光灯这答案一定得是榜上有名。
最近呢，江苏泰州的一名司机崔某就因为不文明使用远光灯，被判与肇事司机承担同等责任，还要担负一定的民事赔偿啊。这事儿呢是发生在10月7号凌晨5点多，当时呢，周某驾驶的轿车和一辆同向行驶的电动三轮车发生了碰撞，电动三轮车的驾驶人杨某受伤严重，送到医院之后经过抢救无效死亡。经过民警现场勘查之后发现呢，周某的轿车跟三轮车碰撞以后又撞到了乡下的另外一辆东风雪铁龙轿车，但是呢，在询问之中得知，之所以会发生这一系列的事故，是因为对面开来的这辆雪铁龙轿车开着远光灯，强光太晃眼睛了，周某呢看不清周围的这样一个电动三轮车，才发生了碰撞，造成三轮车驾驶人死亡。周某的行车记录仪呢也拍下了事故发生的全过程，当周某驾驶车辆和电动三轮车发生碰撞的时候，对向车道的这个灯光刺眼确实是远光灯的状态。那通过视频资料还有当事人的陈述以及鉴定的结论，能够充分的形成雪铁龙轿车在会车的时候使用远光灯的证据链。10月30号，交警认定周某驾驶机动车在视线受影响的情况之下，没有保持安全车速，且未采取安全有效的驾驶措施，造成所驾车辆与同车道的电动三轮车发生碰撞。对面雪铁龙轿车驾驶人崔某驾驶机动车在夜间会车的时候使用远光灯，没有确保安全文明驾驶，对对向行驶的车辆驾驶员产生影响，三轮车驾驶员杨某未在非机动车道内行驶，以致事故发生。杨某呢负事故的主要责任，周某和崔某分别负该事故的次要责任。真的，其实怎么说呢，这远光灯啊千万不能乱用。如果因此出现事故，一样要负责任。咱们在这儿也是给大伙儿来提个醒儿，为了自己和他人的安全，慎用远光灯啊。好，说一下下面呢，我们来说一说救人。交警在路上执勤遇到的这个危险情况会比行人多得多哈。最近呢，在福建邵武市，一位在幼儿园门前执勤的交警就飞身扑救下了一个被失灵电动车拖行的小男孩。交警救人的样子也让现场的所有人都捏了一把汗，真的是非常惊险啊！怎么说呢？当天呢，是一位老人骑电动车送小孙子上幼儿园，到了幼儿园门口呢，老人是不小心扭动了油门，这车辆呢突然是失控向前冲去，老人顾着控制车速，后座上的小孙子则向左侧倒去，孩子头朝下摔倒在地，而且右脚呢又卡在了这个车上，被失控的电动车带着在地上拖行。就在这千钧一发之际呢，正在一旁执勤的民警是立刻飞扑上去抱孩子，结果也被电动车给带在地上拖行起来。多亏是交警反应快啊，要不然这后果真是不堪设想啊。这样我们一块儿来听一下交警苗建栓讲一下事发经过。突然发现他的脚还在那个电动车那座椅上面，为了避免他二次伤害吧，怕就是有拖拉伤，我就赶快拖拽下来，然后马上抱住他。咱们从路面的监控中呢拍摄到的画面可以看到，苗建栓呢在救起男孩之后护送孩子进了幼儿园，有一条腿是不能打弯，走路是一跛一跛的，应该是救男孩是受了伤啊。是，男孩被送到幼儿园的医疗室检查，所幸并无大碍。咱们在这儿啊，真的要给这位好心的交警来点个赞。同时呢，也要提醒各位送娃的家长，一定要照顾好后座上的宝宝，小心小心再小心啊。好，接下来呢是新闻速读120秒。说近日在俄罗斯圣彼得堡市中心，一名醉酒男子试图亲吻一匹马时，鼻子被马咬掉一块。当时25岁的瓦西里和朋友们在街头遇到了一名骑马的女子，瓦西里搭讪被女骑手拒绝之后，随后他试图去亲吻马，结果被马一口咬掉了鼻子。目前瓦西里的鼻子已经被缝上并且包扎好，他说不疼了，但是精神上受到的打击让我一蹶不振。所以咱们说啊，喝酒不仅误事儿，而且还伤身呀。说网络棋牌小游戏玩一把，既打发时间又放松了精神，但是当输赢可以通过二维码现场结算时，就要留心眼了，你可能涉嫌参与了网络赌博。近日广州警方成功侦破一起特大网络赌博案，该案的犯罪团伙把普通棋牌游戏辨识为网络赌场，通过发展各级代理吸引会员来参赌，从而谋取巨额利益。经初步统计呢，涉案赌资流水逾50亿元。说今年的11月起，安徽铜陵市公安局接到当地学校老师报警，老师称在其班级家长微信群内有人潜入其中，盗用班主任的头像和昵称，并且发布收缴资料费的公告，其中呢是有16名学生家长被骗。
嫌疑人陈某超等人到案之后呢，对于自己的犯罪事实是供认不讳。他们通过购买家长群的二维码进入家长群，然后呢，再以教材费的名义实施诈骗。怎么说呢？冒充老师潜入家长群的案件在各地是屡有发生，所以说各位家长和老师一定要做好防范呀。说美国德克萨斯州一动物园里有一只名叫杰克的袋鼠，近日呢被拍到用尾巴站立起来，它抱着一个绿色的盒子不停地向上跳，甚至呢仅用尾巴的力量就立住了。有人开玩笑地说啊，说这个袋鼠令人毛骨悚然，就像使用了类固醇之后突变的巨型兔子。其实说啊，袋鼠也有可爱的一面，不然怎么会成为澳洲的国宝呢？说近日在俄罗斯西伯利亚的奥伊米亚坑村内，气温达到了-51°，一群7到10岁的小学生包裹严实在公交站等车去上学，他们下了车还要步行一段才能到达学校。那么只有低于-52°，学校才会不让11岁以下的孩子来上学。年龄大点的学生，除非早晨6点气温低于-56°，否则必须准时到校。那么奥伊米亚坑村被称为世界上最寒冷的永久居住点，1933年这里曾记录到-68°的最低温度。说一下今天的节目呢，就这么多了，咱们明天见。明天见。